原标题：此人本是当朝状元，不料被一副对联难倒，羞愧下只好辞官回家。罗同仙，或许很多人对这个名字不熟，他是明朝嘉靖年间人，小时候就非常聪明，所谓学而优则仕，所以罗同仙从小到大都想入朝为官，后来经过发愤图强，他也真的做到了。古代学子深受儒家思想熏陶，都秉承着学成文武艺卖与帝王家的思维，罗同仙足够聪明，所以学习成绩很好，按理说他应该在明朝的政坛上一展才华，可惜历史却没选择他。公元1529年，也就是嘉靖八年，当时罗同仙才25岁，便一举夺得殿试第一名，被皇帝钦点为当朝状元。一个25岁的状元，古往今来都是非常了不起的，罗同仙自己也喜不自胜，可惜天不遂人愿，一件事情的发生让罗同仙彻底泯灭了为官的想法。嘉靖皇帝也就是朱厚熜，他虽然不算什么太大的昏君，然而却对炼丹修仙之术非常喜好，对于朝政却不太理会，看到皇帝沉溺于道术，朝廷腐败不堪，罗同仙渐渐对做官没了兴趣，最终他竟然辞官回家，打算归隐了。中国历史上的状元主动辞官，好像罗同仙还是第一位吧。当然罗同仙回家之后也没有从此消沉下去，他开始研究古籍，打算当一个学者，就像曾经的陶渊明一样采菊东篱下，有空就跟朋友泛舟饮酒，同时还吟诗作对，生活虽贫穷但也潇洒。有一天罗同仙划船时见到江上一位渔夫，罗同仙虽然不做官了，但他的名气还是很大，所以渔夫就想向他请教学问。罗同仙一看渔夫没什么文化，便一口答应了，同时还打算指点他一下。渔夫也不卖关子，直接说自己有一副对联，问罗同仙能不能对出下联来。渔夫说，上联是一扁舟，两客人，三四五六水手，扬起七八尺风帆，离九江还有十里。罗同仙一听这对子顿时就傻眼了，虽然他是当朝状元，但也只是曾经而已，现在都已经辞官不干了，他也不好以状元自居，而且这副对联不简单，里面包含了从一到十的数字。罗同仙十分尴尬，自己学富五车竟然被一个江上打鱼的渔夫给难倒了，思来想去觉得十分惭愧，再想想幸亏自己辞官归隐了，否则岂不更加丢人。至于渔夫出的这副对联，据说到了民国时期才有人对得出来，但也有人表示至今也没人能真正整齐的对出这副对联，你要不要来试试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